我去，这个商家，今天我问你，你拿我当礼拜天过呢？那刀都锈成那样了，还能磨的那么快？来，下个视频。这个就是那个天然磨刀石，里边还带了一个防滑垫啊。来看一下这个磨刀石，就长成这个样子，长方形的，还是挺方方正正的。咱们先来称一下重量，1602克，3斤多了。我给他找了一把菜刀，这把菜刀啊是我们家已经淘汰的菜刀。来看一下，上面都已经生锈了，这个刀刃都已经受损了，已经非常不快了。既然这个磨刀石能把刀磨快了，就能把这个刀刃给它磨钝了。咱们先来磨一下，把它呢放在这个防滑垫上，哎，这样就防滑了。倒点水啊，咱们就这么磨啊。来看一下，现在更不快了啊！咱们来削张纸试试，看，再来切个这个，来看一下，只嘎了个小口啊，切不动啊！咱们现在就给磨这把刀。我头一次磨刀啊，咱们就大概印象当中就这么磨吧。来看一下这上面，这都已经起浆了啊！有点快了啊！来，咱们再削一下纸啊！我去，确实可以啊！来，再切一下这个啊！我去，这么快吗？再来切个土豆试试，家里就剩半个土豆了。确实可以啊，挺锋利啊！咱们再用它来切块肉啊，家里就剩这一块肉了。也挺快的啊！这里边还有一块五花肉，咱们也来试一下。可以啊！你们说这么一块磨刀石3斤多，里边应该不是空心的，咱就不砸开了，咱就留着自己家里用吧。非要砸开？行，砸开，反正这么便宜，它里边是实心的，我再买一块。我去！来看一下，里边确实是实心的啊。白瞎了，它不仅能把我们的刀具磨得很快很锋利，而且磨刀时候这个角度也很好控制。我要早知有了它，我就不会拿我们家这把刀去砍铁了。看看把上面干的全是活口子，这2把刀是一套的。有了它之后呢，家里也不用频繁的换刀具了。有需要老铁可以放心试试啊，东西不仅便宜，而且还真心好用，这样推荐。